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我是 Dan. 前几天我们有看过 2022 年 出道的 K-pop 组合，所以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让粉丝们心碎的 2022 年 退团以及解散的团体都有哪些。 Secret No. Daisy 因个人原因 2月1号 宣布退团， 4月11号 A-Pink 소난 也因个人原因宣布退团了。 T.O.N 齐훈 민수 성민 웅기 4个人 在4月30号 宣布退团， Omega 지효 在5月9号 宣布退团， 离开了WM娱乐。 Haiki 泰国成员 Stella 因个人原因 在5月25号 宣布退团。 Weekly 신지윤 因健康问题 在6月1号 宣布退团。 I70 소희 因个人原因 7月15号 宣布退团。 Lisa핑 김가령 因霸凌争议 7月 宣布退团。 Black Swan 영 다해两位成员在7月31号 宣布退团。 프로미스 나인 장규린 因个人原因 在8月1号 宣布退团。 픽시 경주 샛별 因健康问题 在8月27号 宣布退团。 빅톤 허찬 因酒驾争议 在10月11号 宣布退团。 라이슨 휘연 지안 在没有发表任何原因的情况下 10月25号 宣布退团了。 원어스 레이븐 因私生活争议 在10月27号 宣布退团。 트레저 방예담 将改为制作人。 마시로则是以健康问题 在10月8号 宣布退团。 코플키스 지은 因健康问题 在11月18号 宣布 退团。 이달의 소녀추 英语公司的纠纷 在10月25号 宣布退团。 最后就是 MX 지니 在12月9号 突然被宣布退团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2022年 解散的团体们。 希望退团以及解散团体的成员们都能在各自的领域上走花路。 最近因为太努力的更新 IG， 好像有点疏忽了，哥，真的对不起。